同花打得过 Full House， 那土匪你老爸变成了兔子。独眼龙大军经典名句你一定听过，常在周星驰系列电影出现的大坏蛋全东最近可是在大陆开见面会，都很想看到我们，哎，大军来是不是会特意功劳，哇，或者怎么带给他们一种回忆在那边，主办都会要求，哎，能不能唱一两首歌啊，那我们也来尝试一下了。被封为香港第一反派，虽然几乎没担任过主角，但就因为这样的特质吸引道上兄弟想一睹偶像风采。大家好，我是周星驰，像吗？开个玩笑，我是陈东，我是赌圣上海滩里面的大军。已经55岁的陈东天生长着一张坏人脸，演出时特别有感觉，观众也加深对他的印象，没想到现在可以靠着反派身份开拓新剧场。我叫胡振，6岁出来擦鞋贴补家计，8岁卖血救老母，10岁大专联考拿第一，15岁得十大杰出青年奖，我觉得自己高大英俊啊。拿错了，是谎言东山猫。当初靠着和周星驰一起合作闯出知名度，而讲到如今升格导演的星爷也不忘亏他，当导演后就没再拍过他的戏，可能嫌太贵请不起，大开星爷玩笑，也看得出两人的好交情。记者现场寻亲台报道。